Hello， 大家好，我是小明。之前有预告要折腾下家庭数据中心。存储服务作为家庭 IDC 的核心功能，我是肯定要玩的，因为折腾不起全闪存之列，也买不起企业级的固态硬盘，就整了几块西部数据蓝盘 SN570 1T 版体验一下。至于为什么选 SN570，咱们放在最后再说。新盘到手了，第一步肯定是先跑分。首先用 Crystal Disk Info 看一下基本信息。虽然是刚开机，但这32度其实很低，因为在 BIOS 改了启动参数，所以通电次数是3。一般来说，新盘会显示1。我在 BIOS 里设置了槽内 PCIe 拆分，硬盘直通 CPU， 所以传输模式这儿能看到是在 PCIe 3.0x4 的通道上。这样测试肯定是完整的性能释放，不受英特尔的压签总线影响。然后用 Crystal Disk Mark 8的固态模式测速，1G 大文件顺序读取3533，顺序写入3178兆，比官方标称的3500读取3000写入稍高一丢丢。表现还不错，都快摸到高端 SSD 的屁股了。随机 4K 性能也还行，符合西数蓝盘的中端定位。接下来第二个是 AES SSD Benchmark 测试。一般情况下 ，AES 的分数会比 Crystal Disk Mark 低一些。SN570 读取速度3089，写入2881兆。根据各个网友的说法，AES 用的是不可压缩数据进行跑分，测的是极限状态下的读写性能，所以跑分低。但问题是 Crystal Disk Mark 默认用的也是不可压缩的随机数据，所以这个理由说不通。如果顶部状态栏显示 Zero Fill， 说明是用了可压缩数据跑分，成绩会比随机数据好很多。我去 ASSD 官网看了一下，最新版是17年发布的，所以不排除是 AES 本身过于陈旧，优化不太行，所以大家一般用 AES 看看 4K 对齐和访问时间。另外，官网也给出了分数计算公式，基本上是加权平均值。SN570 总分3845还可以。接下来就是喜闻乐见的缓外测试，所有厂商标的读写速度基本都是缓存内的速度，用 HDTune Pro 的文件基准跑分测试 100G 文件的读写，读取速度稳定在3000兆以下，但写入达到10G 之后，由2800兆降到600兆左右，所以这块 SN570 1T 版的缓存差不多就11G， 写入文件超过10G 就会降速到平均500-600的样子。为了保险，再用 EPC DIY 大佬开发的白眼工具跑一下，差不多是同样的缓存大小。SN570 盘体没有缓存颗粒，应该是固态本身容量大于1000G。570用部分硬盘空间模拟 SLC 缓存，提升写入速度。再用 HDTune Pro 写入15分钟后，用红外热线仪测温，没加散热片的情况下，最高点58.2度，温度控制的很棒，应该是西数自家的闪迪主控，能效比不错。可能也因为闪存离主控比较远，散热效果比较好。说到这儿得吐槽一下啊，我非常怀疑西数是为了防止大家把盘改成2230的，才把颗粒放这么远。像我这种想把570塞到 CFE 转接卡里的用户，就只能去买超短的西数 SN530了，没占到便宜就。SandyMark 去年底出了一个 SSD 基准测试，虽然大家给了多半差评，还是跑下看看表现怎么样。整个测试过程耗时20多分钟，任务管理器能看到并不是一直在读写，怀疑每轮测试都有一个冷却时间，防止 SSD 过热降速。测完之后 ，SN570 得分2263，这个分数是依据硬盘带宽和平均响时间生成的，具体算法不清楚。全球平均是2026分，世界第一1万多分。SandyMark 这个 SSD 基准测试是付费 DLC， 能买这个 DLC 的基本都是比较在乎性能的高玩，所以2263这个分数应该还可以。点击对比分数就跳到了 SSD 天梯榜。SN570 跑的2263高过了980 1T 版，怀疑这人是不是拿硬盘盒测的呀？如果筛选出所有980的分数，这块570稍稍弱于980的平均分2383，但570可比980便宜不少，能跑出这个分数我已经很满意了。经过几轮蹂躏，这块刚到手的 SN570已经有了2T 的写入量，虽然有点心疼，但也基本摸清了 SN570 具体性能和应用场景。SN570 的优点主要在于原厂主控、原厂颗粒，不用担心黑片白片，环内写入速度超快，在终端固态里属于非常能打的型号。日常打开个超大文件 4K H264、265的视频剪辑，3A 游戏大作都没任何问题。待机温度低这点特别适合笔记本扩容，总体来说很不错，但缺点也非常明显。如果你需要大量写入文件，像是用作 AE 缓存，存点高清视频、蓝光圆盘这种 ，SN570 1T 的11G 缓存可能不太够用，环外500-600的写入速度稍微低了一点，就得有点耐心。我闲着没事把这3块 SN570 组了个 RAID 0，虽然1+1+1小于3，但这1万兆每秒的速度，爽！
但我非常不建议大家用 Raid 0啊，数据火葬场真不是闹着玩的。视频的最后聊下我自己的应用场景，为什么家庭数据中心准备用 SM570？我平时会打游戏，但现在的游戏都太大了，导致硬盘根本不够用。英特尔的牙签总线也接不了那么多固态，电脑外接 USB 硬盘盒也不太稳，所以准备把存储服务器的一部分固态空间划作 iSCSI 虚拟网络存储，可以把私有云当做本地硬盘用，直接把 Steam 游戏扔进去。另外，我平时视频素材都是用 A74 拍的，每拍完一段素材，相机会自动把视频上传到存储服务器，然后我可以通过万兆内网直接剪辑 SMB 共享的视频素材，这个工作流真的非常顺，建议大家也试试。除了这个，我自己还要玩 BT 和 PT， 全能服务器系列也要挂外吧，这些场景都需要速度远超机械的固态盘。如果我把存储服务器塞到这种机架式机浆里，我觉得待机温度会爆炸高，我又不喜欢风扇呼呼吹，所以最后的落脚点只能靠低温配件实现。SM570特别凉快这个优点就非常亮眼了。OK， 这期把 SM570从内到外测了个遍，优缺点也给大家梳理了一下，有什么不明白的可以在评论区留言。因为海淀区要求居家，所以最近会在家里折腾 IPTV， 超猛的海淘网络设备也快放出来了，大家可以期待一下。我是小明，咱们下期见，拜拜。